给大家介绍一款我们自然化的挂件，这个挂件呢，我们可以挂当车挂，也可以当钥匙链去挂。它贴的时候正反面都是要去叠钻的。我们贴完之后啊，这个效果图呢，就像我这样似的，正反面非常好看的。里面的色猫呢，上面都给大家打好了编号，我们对应这个编号往上贴就可以了。我们将上面的膜啊，用刀把它撕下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对应的钻呢往上贴就可以了。我多想回到那个夏天，蝉鸣在天边吹过眼间，贪恋夏夜星空你侧脸，犹记得清风撩拨心弦，初夏的味道是你微笑，我捧着月亮偏爱无恙，去更远的地方见更亮。现在我们贴好了，如果想挂在车里呢，我们可以用这一根；如果想挂在我们的钥匙上呢，可以用它。现在我来教大家一下。首先我们把这个链子啊从这个孔里穿过去，然后呢再将这个链子套在我们这个环上，最后我们再将这个扣呢卡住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。现在我们就完成了。